去去奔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去去奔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去去奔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去去奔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去去奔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去去奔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终于搞定了。哇，爸，我刚修好的阿姆。不好意思啊，博士。出去看看。你们是？我们就是头上有金角，身后有尾巴的矮马星人。这天线太可爱了。是啊，哇啊！这个不能乱碰，我们的犄角可是带电的哦。情绪激动的时候，电流会变得更加厉害。极度生气时，还会射出强劲的电流。请问这次来有什么事吗？我们想回家。回家。自从普利斯推行优秀市民计划以来，对我们矮马星人来说，简直是灾难。有个同伴在街上走，不小心弄坏了路灯，就被流放了。毁坏公物，毁坏公物，带走。有个同伴在街上打了个喷嚏，去，最后也被流放了。污染空气，带走。就这样，整个族群就剩下我们三个人了。我们尝试过离开，可是每次都被西蒙守卫拦下。发现可疑飞行物。是西蒙守卫，快跑啊！我们的飞船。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我们很想回爱马星，请帮帮我们吧。你们真是太可怜了。猪猪侠、铁拳虎，帮人帮到底吧，帮爱马星人返回爱马星了。明白。那你们的飞船在那边。这也能叫飞船呐？我们的飞船！这次可与我无关哦。我就帮你们一次吧。完成！哇！不愧是迷糊博士啊！棒！谢谢迷糊博士。太热情了。哎呀先别激动，飞船是修好了，得测试一下能不能起飞哟。零件太破旧，勉强组装起来还是行不通啊。能修吗？修，我看重新造一艘比较靠谱。
那怎么办呢？博士，你得帮他们造一艘啊。哎，想帮也得有能力呀、啊。零件和材料我都可以凑合一下，现在最重要的问题是是什么？得找一个新的引擎啊，否则不要说回到矮马星，飞出乌巴星都难呐。新引擎有了，这就交给我和阿武吧。左边安全，右边安全。嘿，啊，是巡逻舰，是星魔守卫的巡逻舰。走。嗯。巡逻舰就在那里了。有星魔守卫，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先混到人群里面。认真走路啊，照我的做，左右左，左右左。快来帮忙！我的棒棒糖啊！快走了！哎呀！这回可得快点，我不想再躲在臭乎乎的地方了。放心吧，钳子，哎，锤子，哎，可以了吗？再等等，星盟的做工也太好了，螺丝都一大堆呀。味道很好哦。哇，猪猪侠，你得快点，有人来了。搞定。阿武接着。八戒和玉露实施抓捕。快撤。迷糊博士，回来啦。哎呀，这个味道，你们的引擎是在垃圾桶里面找到的吗？哎呀，任务完成的还顺利吧？有我和阿武出动，当然顺利了。那当然了。哇哦，猪猪侠，你这引擎不错，哪来的呀？就是星盟守卫那些巡逻舰喽。虽然普利斯很古板，但是这个巡逻舰的引擎设计堪称经典呢。博士，现在有了引擎，我们的飞船是不是就有希望了？嘿嘿，是升级版的希望。哇，太好了。太好了。完成！谢谢你，迷糊博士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等等，飞船还要测试呢，猪猪侠交给你了。加油啊！这次不会有什么问题。启动正常。猪猪侠，试着翻转一下，让飞船适应异常情况。收到。成功了。
耶！太感谢啦！啊不不不不不不用客气了！哎呀！总是要被电到。我只是想表示感谢。这次你们可以放心返回矮马星了，绝对不会出现任何问题。哎，希望一切都顺利。不用那么紧张。眼前禁止飞船出行，请速回指定地点停靠。不是吧，这么倒霉啊！蜘蛛侠。别慌，镇定一点。眼前禁止飞船出行，请速回指定地点停靠。我来引开他们，你们快走。没有进入的不明飞船，立即击毁。啊！竟然只引开了一架。这下要完了！超人抢！嘿，哈，嘿，嘿，哈，哈，嘿！菜鸟，我们回去把剩下的那两只搞定吧。好，开动！铁拳虎，超星变身。嗯。准备好了吗？我的拳头已经开始咬了。哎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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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对一轻松搞定。擅自出逃者立刻接回飞船。糟糕，是钢齿虎。接下来就交给我们吧。嗯。高能武器，避开！嘿，妄想！嘿，哇，那么厉害！就送到这里吧，非常感谢你们。我左一拳，右一拳，有我超人强出手，没有搞不定的事情。哎，喂喂喂，别忘了，还有我呢。厉害！哎，亏你们还笑得出来，帮矮马星人修飞船，用的可是我自己的零件呢。别那么吝啬，妈咪和博士，助人为快乐之本呢。就是啊。嘿，你看看，现在飞船不都修好了吗？哎呀，阿武，我恨你！超级棒棒糖，披着彩虹的光芒，关键时候帮我忙，给我勇气和力量。超级棒棒糖，它有神奇的力量，偶尔失灵也不慌，靠我自己。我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友情来帮忙，让我学会努力和坚强，给我神奇的力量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爱的正能量，让我学会自信和飞翔，最寻最